这样的床异响，视频前的你有遇到过吗？如果有的话，接下来你所看到的对你可很有帮助的。床垫掀开以后，用手试探床板各个位置，其他位置没响，就按压这个位置有响声。仔细对比以后发现，床板这2个位置挨着太近，受力时相互摩擦，只需要拆掉固定螺丝，让2块床板不要挨着那么近就行。奈何床尾有螺丝卡住了，没办法再往床尾方向移动。看这种情况，只能将床板重新排列重铺一下了。重铺的床板每块之间都留一点活动缝隙，这样当我们在使力压上去的时候，就算床板要移动，也不会因为相互摩擦而产生异响，是不是挺简单的？好，可以了，你来试一下。关注我，以后分享更多维修小知识。